这是一个平常午后，阳光暖暖，微风阵阵，孩子陪在妈妈身边。有多久了没有和妈妈一起散步，拌几句嘴，聊聊八卦？有多久了没有陪妈妈静静吃顿饭，放下手机，只是吃饭？有多久了没有好好的看看妈妈，夸她年轻，帮她装扮？还记得吗？年少离家时，她的叮咛，还有眼角的泪花。还记得吗？突遇风雨时，她的拥抱，还有那一句回家吧。还记得吗？送上鲜花时，她的笑容比花还要灿烂。每个妈妈都喜欢花，每朵花都代表牵挂。祝所有妈妈母亲节快乐，笑得像花儿一样。